今天去了 Meredith's home, Nokomis, Florida. 这里离 Pandio School, Venice Beach, Siesta Beach 都比较近，所以这里的性价比比较好。这小区刚刚开始开发，第一批的房已经过户了，剩下这些价钱也非常便宜，距高速公路比较近，离沙滩比较近，离有名的 Pandio School 也非常近，所以这里是很多人想购买房屋的地方，居住退休都是非常好的。这开发区的房顶都喷有 spray foam, 是隔凉隔热的天棚，扫那个二维码可以看到很多数据。